各位同学，我是黄永昌老师啊，今天要和你们讲玫瑰花的画法。这个是一个红色的玫瑰花，它是开始我们学画画的时候要学的一个重点。我们开头学就是学画一支玫瑰花，背景不要画，其他的不要画，这样我们容易控制。那么这个玫瑰花呢，要用多少种颜色呢？事实上很少啊，浅色的地方它用了一种桃红色，这个桃红色呢也叫歌剧红 opera 的红色，很鲜的红色。这种红色在一般18种颜色之中是没有的，是要特别去买的。还有一种是玫瑰红，鲜颜色的玫瑰红啊，然后普通的红也有，深红色也有，记住还有蓝色和紫色，紫的颜色啊，画玫瑰花有蓝色紫色。那么绿色的地方呢，有浅绿、草绿，还有一些深绿，就是比较翠绿一点的绿，这几种颜色是主要的颜色啊。然后我们一步一步的慢慢解释这个花怎么画。画玫瑰花的方法很多种，大多数是用两种，就是湿画法和干画法。通常画大朵的玫瑰花要用湿的画法去画呢，就会太朦胧了，所以我选用干画法，一个地方一个地方很精细的去画。那么背景的玫瑰花或者远的玫瑰花可以用湿的方法去画，让它朦胧喧哗。那么干画法的好处就是比较精细，这个边界比较轻啊，就比较尖锐一些。这个我们开头画一片一片的花瓣啊，花瓣，然后这个花瓣怎么画呢？先画中间一点的颜色，浅色的地方用清水拖，然后深色的地方就加深色，这个是整个花比较深色的部分。这个玫瑰红、深红和紫红，或者是有点紫的颜色啊，加上去，这个颜色呢和固有的颜色是不同的，夸张了，明不明白？因为你不夸张，它就没有色相的变化，色彩种类的变化。用色彩种类的变化去画出它的深浅颜色。它的深浅就是色阶，色彩的阶级啊，用不同的色相去表现它的深浅，这一点很重要。那画这个玫瑰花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加很多紫的颜色、深红的颜色，让它色彩丰富。那么画叶子呢，也可以用浅绿、草绿啊，还有深的绿，还有蓝的颜色调进去都行啊，也可以调红色的颜色。调红色的颜色有什么结果呢？就变成是更加草绿的这个墨绿色了啊，就比较黑一点的绿色了，那么色彩就更加丰富。那么绿色的调配呢，
要小心，就不要用纯的绿色，例如是50% 黄50% 蓝调出来的纯绿色，画叶子相反是不对的，因为太过鲜色了。植物的绿色是有一些草绿色的，不是那么标准的绿色啊，这一点你们要特别小心。我们加了第一层之后，要等它干透，才能画第二层。记住啊，是干透了之后。如果还没有干透，潮湿的时候可以加，但是，潮湿之前可以加啊，就湿润的时候可以加。潮湿的时候，就是不是那么湿润，又有点湿润的时候，就不能加颜色了。如果不然的话，就会很肮脏，这些颜色不够透明。所以潮湿的时候是不可以加颜色的，湿的时候、半干的时候可以加。那等它干透了，才能加第二层的颜色，这一点很重要。画水彩画的时候很重要，潮湿的时候不可以加颜色，记住。那我们画叶子的第二部分的时候，第二层颜色的时候，要保留它的叶脉，因为它的叶脉是浅一点颜色的。然后我们打了一个深一点点的中间的绿色啊，这个绿色记住不是鲜纯绿色，是草绿色啊，调点红，调点其他的颜色，不要用纯的绿色去画绿色的植物。那么我们调了之后，慢慢的去画一些精细的地方，啊，画出它的立体感，保留它浅色的部分。那用精细一点的笔去画啊，特别要小心。Thank you.
那这个花也是等它干透之后再画第二层啦。第二层的时候可以画出一些中间的颜色，也可以画一些很深的，例如是花的阴影啊，它的阴影是很重的，也很深的颜色。阴影很少过度颜色啊，它是很清晰的深色，然后很少过度颜色。那么有中间色的地方呢，就有过度啊，慢慢朝向这个浅的颜色过渡，这个过渡呢就要用一点水去化开，让它过渡的自然一些啊。阴影是没有过渡的，你要细心的观察，很多地方是没有过渡的，所以要清晰一点啊。那我们干了之后可以画第二层第三层啊，在第二层干了之后再画第三层，一部分的去画。画的时候如果是过度的比较柔和的地方呢，可以用清水去脱开它啊，湿润一些脱开它。如果有些阴影的地方可以清楚一点，清晰一点。那么清晰的边界和过度的边界要分清楚，那有些地方是用清水去化开它的啊，有一点皱纹，画花的时候有点皱纹，这一点要小心。那这个是很简单的玫瑰花的画法哦，你慢慢看清楚，它可能不只是两层的颜色啊，可能第三层、第四层慢慢去调啊。有的地方是湿的时候一次过完成，有的地方是干透之后慢慢去调整啊，这一点你要分清楚。这个是干画法的画法，所以呢，很多细节呢是干了一层再加一层啊。然后这个花画到最后的时候，我们加点水珠啊。水珠有什么特点呢？水珠就是有高光、反光和一些阴影啊。反光的地方特别强，这一点你要画得清晰些。那第二朵玫瑰同第一朵玫瑰花的画法是接近的，一样的啊。那么都是一个干画法，画完一片花瓣再画第二片啊，干了之后又再加第二层第三层啊。
那么这个颜色的色彩的阶级可以加重一些啊，就是把它的变化明暗变化拉的分开一些啊，就是明暗变化强烈一些啊。那么画绿色的时候可以用一些草绿色啊，不要用太鲜的绿色去画，调点蓝的颜色，调点草绿色，低层就有它绿色的变化啊，就不要太单一，色彩要丰富。那第二层的时候，我们再重复加多一层颜色啦。啊，第二层的颜色呢，还是同第一层的原理是一样的啊，就是慢慢画出它的立体感。那画出它的深颜色之后，慢慢用清水拖开啊，然后再加重一点，深一点，浅一点，深一点，浅一点，慢慢有变化啊。那么原理是一样的，但是它细节的地方要细心观察。把它画出立体感啊，画出画的立体感。我们学画画的同学啊，要开头先画一朵玫瑰花，一部分一部分去画，画好了之后才画一组的玫瑰花。这一朵玫瑰花呢的练习呢，要小心一点啊，先参考我们的画法去画，然后可以买一个玫瑰花自己练习一下啊。那么玫瑰花的画法和其他花的画法呢，原理是差不多的，都是精细的地方用干画法去画，朦胧的地方用湿画法去画，背景的话用湿画法，主角的话用干画法去画。